所在位置就在新北的土城区，那可以看到呢，在4月3号的地震过后，这个建筑的柱子是被震到说严重的毁损，那可以看到钢筋都裸露，然后这个主筋还有箍筋的部分都是有严重变形的。那根据这个公务局统计呢，在新北市总共是有12个建物被列为需要管制的，那有5张的红单呢，有其中有2张都是在土城区，那黄单需要补强的部分呢，有4张都是在土城区。那很明显的可以知道说，土城区是新北市里面比较严重的灾区，那也让附近的住户是非常的担心，辗转难眠。带您听一段访问。我儿子，我孙女，2个孙女，我们就要分批要。看要到哪里，一个地方的疫情又不能在一起，租房子又租不到，又不晓得从哪个窗口找哪个窗口帮我们租房子，至少也要帮我们找个窗口租房子，让我们有地方住。像这样子，每天晚上看着这栋房子，有家归不得。那种心情实在是好复杂，好可怜哦！真的，希望政府帮我们。拜托侯市长那天所说的话，帮我们赶快承诺，让我们真的有一丝丝的希望，让我们觉得说，哦，我们还有个家。这样子，像我们家真的有家归不得，那种是好可怜、好可怜的心情哦。好的，可以看到呢，受灾住户是情绪激动到眼眶泛泪，那希望政府来帮忙重建家园。而社区的主委则是发现说，在这个梁柱的部分、主筋部分呢，号数不对，而且原本应该有20支的钢筋，现在只剩下13支。就生怕会有其他柱子也都有相同的问题，所以希望政府来帮忙全面查清，还给他们一个真相。